你看这俩活宝啊，安安在吃小笼包呢，马桶在这旁边虎视眈眈的。安安也是非要气马桶，马桶给他准备了一盆的小笼包，只是给他打碎拌了点狗粮而已，然后他吃吃的就不香了，就感觉安安的包子香。安安就一个包子，你是整了一笼包子，马桶你还嫌弃他的啊？你好意思吗你？那饭都是别人的香是吧，包子都是别人的好吃对不对，你咋这个贱脾气呢？安安乖乖，你赶紧吃，你看马桶对你的包子虎视眈眈的，你还搁这淡定呢是不是？马桶就吃你自己的包子去。哎哎，你不要逗他了，刚刚哎 no， 你马桶你给我淡定一点，你干啥？哎 no， 你不要逗他，马桶你想干啥？疯了？马桶 no， 我揍你啊，你自己去吃自己的去。安安你别逗他行不行乖乖，你小小年纪自己都喂不好呢，你还喂狗呢，等你长大了再喂狗，你就是一个包子知道不，其他的包子都喂狗了，都在他狗盆里面呢，你就这一个包子你就赶紧珍惜吧，你还逗他呢，他真敢吃啊。啊，你俩就不要在这上演主仆情深了行不行，谁都有啊，对你们是呀，你还跟我吵啊，犟嘴了，对于你们两个我是做到了雨露均沾啊。那啥呀地鸡蛙地鸡蛙，你说啥呢我听不懂，干啥呢你们两个，个人吃个人的行不行，谁都别惦记谁手里的包子啊，你看他那大盆呢，你别逗他了，安安你快点吃，我真是马桶把包子给你抢走了，你可别哭啊，哭了也不怪他，怪你自己，你逗他干啥？哎呀呀，再给我犟嘴，还给我理论呢是不是，你说啥呢啊，小样啊你，你瞅瞅你们两个，你管他嘞，那是啥那是啥，那是他的包子还有狗粮那是啥，跟你的一样，你觉得他的好吃，他觉得你的好吃，你俩都是个贱脾气，我跟你说是贱神是不是啊，赶紧吃你的包子，马桶赶紧吃你的包子，马桶你看马桶的眼神，你看听着他的包子嘞，一模一样的包子，怎么马桶能打碎这是啥，那是包子那是啥，他盆里就加了点狗粮跟你的一样，他还想吃马桶的，马桶想吃他的，哎服了，真服了，不吃过的马桶现在之所以不吃啊，是他惦记着安安的手里的包子呢，他给他坐等安安喂他了你知道吧，马桶咦得了哎捡漏捡着了啊，安安你真大气啊，你真大气，哎呀还给自己鼓掌呢，还给自己鼓掌呢，把你自己的包子喂狗了你还给自己鼓掌呢，儿子你这格局棒棒的啊格局棒棒的啊，哎呀你看看他把安安吃到嘴里之后他就开始吃到自己了，是吧，你真是一对活宝啊，安安你真疼马桶啊，你这大包子你都没吃两口你都喂马桶了